大婚当日，我丈夫的白月光却以死相逼。殿下，不好了，阿如姑娘穿着嫁衣上吊了。给乳母一些银钱养老，好生安葬阿如。乐瑶，我们继续。这滴泪，我以为是他对阿如的告别，没想到却是报复的开始。谢乐瑶，你可知道，阿如死的时候腹中已有了朕的骨肉？如果不是你们谢家势大，朕怎会娶你？阿如又怎么会一尸两命？你这辈子都不配有子嗣，就再抄一辈子的经，就这里抄一辈子为阿如和孩子祈福吧。谢氏通敌卖国，满门抄斩，行刑！小子，你不得好死！姑娘，您怎么了？没事，我这是重生了，重生到嫁入东宫这天。乐瑶，姑来接你了。既然上天愿意再给一次机会，那我一定要把握住。谢家不会枉死，我要让萧慈血债血偿。乐瑶，姑等这一天很久了，随姑进殿。一拜天地！不好了，殿下！不好了，阿如姑娘上吊了！沈玉茹，前世你毁我大婚，该我送你一份大礼了。阿如姑娘和殿下青梅竹马，求殿下救救她吧！阿如，那不是太子的乳母之女吗？大婚之日上吊，这可热闹了。他怎么这么想不开？我明明私下与他说过，待我成亲后定会给他一个名分。殿下，这天地还没拜完，您不能走啊！今日若丢下谢家不管，明日父皇案头的奏折便能将姑淹死。乐瑶，阿如毕竟是姑乳母的女儿，人命关天，姑先去瞧瞧她，等姑回来再与你拜堂。横竖你我婚事已定，谢家和东宫已经是亲家，也不在乎这一时半会。殿下说的对，人命关天。阿如姑娘身份特殊，若她真在今日出了意外，难保旁人不会议论我谢家容不下人。殿下，不如我陪你去看看吧，毕竟这也是东宫内宅之事，我有责任去安抚。乐瑶，你真是姑的贤内助，好，好。
拜堂拜一半，跑去后宅看乳母之女，真是天下奇闻。这位谢家嫡女也真是大度，这种奇耻大辱都能忍，看来谢家是铁了心要靠太子啊。殿下，阿如错了，阿如不是故意的。阿如知道今日是您的大喜之日，我不该来暗夜，可我只是太想和你在一起了，哪怕只有这一天。殿下，我真的只是想和你在一起而已啊！终于中计了。我知道我出身低微，此生都做不了你的正妃，可我也想同普通新娘一样，穿着嫁衣，与你拜一次堂，成一次亲。小郎，我不求名分，只有这一个痴梦而已啊！你知道的，阿如从小的愿望便是嫁给你啊！我好希望自己还在梦中，永远不要醒来。在我的梦里，我穿着亲手绣好的嫁衣，身前放着龙凤花烛。我只是想成为你的妻子，哪怕只有一刻。你怎么这么傻？姑明明亲口许过你，待太子妃入了东宫，姑一定会给你一个名分的。你又何苦如此？你若有个三长两短，你要姑如何是好？阿如，你这不是在挖姑的心吗？前世就是这颗心，亲手灭了谢家满门。殿下，前几日太医来诊脉说阿如已有身孕，已经2个月了。阿如不想孩子出生便低人一等，更不想让他被人嘲笑是没名没分的野种，才这般想不开的。真的，阿如，你真的有了姑的骨肉？是的，殿下，阿如绝不敢欺瞒。我们有孩子了。不会吧？堂堂当朝太子，竟和乳母的女儿有这般逾矩的牵扯，何止遇鬼，都已经怀了身孕，算下来都2个月了，这可是皇室的大丑闻呐！哼，今日可是谢家嫡女大婚的正日子，这女人非挑这时候闹自尽，还故意爆出怀有身孕，摆明了是故意的。谢小姐当真可怜，这哪是娶亲，这简直是当众打谢家的脸，要把谢家的尊严踩进泥里呀！太子殿下，我一直以为她只是东宫侍奉的一个寻常宫女，可如今你却要在我们的大婚之日告诉我她怀了你的骨兽。乐瑶，事已至此，姑也不瞒你，阿如是我乳母的女儿，与我自幼青梅竹马，她也是姑的心爱之人。所以呢？所以你们两情相悦，你们互许终身，你们背着天下人思乡受寿，甚至连孩子都有了，是吗？你们背着我谢家，背着圣上，在这东宫内宅逾矩多俭，如今还要借着大婚之日，逼我咽下这份屈辱吗？太子妃娘娘，这都不关太子的事，全都是阿如的错，是阿如一时糊涂。那日殿下喝醉了，他本是念着娘娘您的，他只是酒后糊涂，把阿如当成了您，这才做下篡事，让阿如有了孩子。放肆！我是谢家嫡女，自小闺门严谨，岂容你一个卑贱奴婢在这信口雌黄随意污蔑？
我与太子在婚前拢共只见过2、3次，每次都有长辈在场，从未私下逾矩，怎么可能做出这种不要脸的事？你行事轻浮，冒天下之大不韪与人私通，却还要顶着我的名讳给自己遮收。沈阿如，你不要脸，我谢家还要。都是我的错，太子妃，求你息怒。够了，别磕了。谢乐瑶，你何必如此咄咄逼人？这不是阿如的错，她只是命苦，没有出生在权贵之家。在姑心里，阿如与你并没有贵贱之分，你不过是命好，恰巧出身在谢家。谢乐瑶，你给姑听清楚了，如若没有你父兄中的兵权，你以为凭你这种善妒的性子，你能当上这东宫太子妃吗？谢乐瑶，你听清楚了，就是因为你占了正妃之位，阿如才会在今日寻短见。她腹中还怀着姑的亲骨肉，你怎能如此狠心逼迫？你既然已经进了这东宫的门，那姑便正式告诉你，从今日起，阿如便是太子侧妃，姑绝不能让心爱之人和孩子无名无分，受人白眼。前世我真是瞎了眼，竟觉得他深情。他一边嫌恶我谢家兵权太重，一边又心安理得地靠着谢家坐稳这东宫位子。若没我谢家支持，他这个太子早被其他皇子生吞活剥了。太子殿下，请你搞清楚，这太子妃之位是圣上亲封旨意亲赐，你在大婚当日搞出这等荒唐戏码，羞辱的不只是我谢家百年门楣，更是对圣上赐婚的公然不满。你是想抗旨吗？姑只是想给心爱之人一个交代。既然殿下与阿如姑娘早已暗通抢局，私定终身，那当初为何不求圣上取消婚约？殿下是既想要我谢家的妻族助力，又想要与你的小规模长相厮留，这天下的便宜，何该都让你占全了？你若提前告知，难道我谢乐瑶会死皮赖脸的求着嫁进来，不许你纳妾吗？还有你，阿如姑娘，你既然早知自己有了身孕，在此之前有1万机会可以告诉殿下，求他成全，可你偏偏忍着不说，非要等到百官云集拜堂行礼的这一刻，跳出来寻死觅活。沈阿如，闹到满城皆知，闹到皇室蒙羞，你还敢当着众人的面说，你不是故意的。我不是故意的，我只是听了丫鬟们在私下议论，说太子妃您生性残忍，最是善妒。他们说您进门之后，第一件事要让私下决子汤，可阿如怕保不住肚子里的这个孩子，走投无路才想自尽的。谢乐瑶，你倒是好手段，还没正式入主东宫，就想着让姑所有侍妾喝绝子汤，你是要绝了姑的子嗣？你是要毁了皇室的根基吗？臣女斗胆问一句，您的脑子呢？他沈阿如空口白牙说个丫鬟，你就信了？到底是哪个丫鬟，在哪个屋角，什么时候说的？殿下莫非以为我忠永公府养出来的丫鬟，都跟您府里的丫鬟一样，肆意乱来，毫无规矩吗？阿如姑娘，既然你言之凿凿，不如现在就把那个说话的人找出来，我就在这儿等着，咱们当面对质，也还我谢家一个清白。我当时太害怕了，也没看清是哪个，也许是阿如听岔了。这小伎俩，也就骗骗色令智昏的小年轻，就是一个上不得台面的狐妹子罢了。仗着肚子里那块肉，非要在大喜日子闹事，真是晦气。太子妃也太憋屈了，新婚第一天被个奴婢这么泼脏水，若是心软硬了，往后还不得被欺负死？娘娘，老身求求您了，都是老身的错，没教好女儿。您就看在老身伺候了太子殿下这么多年的份上，给阿如一个名分吧。若是您不给条活路，明日等圣上皇后娘娘知道了，阿如母子就只有死路一条啊！你身为太子妃，
竟然敢让姑的乳娘跪着求你，谢家还真是好教养啊！姑和阿如两情相悦，你仗着身份强占了太子妃位子，姑也认了。可你竟然连一个妾室都容不下，如此善妒，日后如何母仪天下？如何做东宫表率？姑是储君，3宫6院本就是理所应当。你若是受不了这份委屈，无法忍受姑宠爱阿如，那便请你谢乐瑶自请下堂吧。自请下堂。瑶儿，阿娘不能陪你了，瑶儿你要好好活下去。孝子，这可是你亲口说的。既然这一世你想和你的真爱同生共死，那我就成全你。前世我顾全大局，却害得谢家满门抄斩。这一世，我绝不重蹈覆辙。殿下如此情深意切，乐瑶又怎好做那棒打鸳鸯的恶人，拆散这一对有情人呢？正好，我与殿下尚未拜完天地，6礼未成，名分未定，还算不得真正的夫妻。阿如姑娘如今穿着嫁衣，不是现成的新娘子吗？阿如姑娘正好能替了臣女，与殿下喝了那交杯的和琴酒，成就这段千古佳话。乐瑶在此，祝殿下与侧妃娘娘夫妻恩爱，举案齐眉，儿孙满堂。谢家与东宫的婚事就此作罢，我谢乐瑶不嫁了。疯了！这可是御赐的婚事，谢家女说不嫁就不嫁了。太子如此羞辱忠勇公府，换了谁家嫡女受得了？谢家可是武将世家，这面子比命大。可这毕竟是太子妃位置啊，日后若是登基，她就是中宫皇后。为了一个婢女毒气，这谢小姐也太冲动了。谢乐瑶，你疯了吗？你要悔婚？撒胆！这是父皇亲赐的婚事，你这是公然抗旨不遵！殿下，求您别为了阿如与太子妃争吵，阿如名分权势都不要了，您快去和她拜堂吧，别让皇上生气。若是为了阿如害得您父子离心，阿如万死难辞其咎啊！难为你受了这么多委屈，还想着姑。好，阿如，姑发誓，绝不负你。你要悔婚，谢乐瑶，你且问问你父兄可曾同意？你们谢家舍得下这泼天的荣华富贵吗？离开了姑，你以为你还能找到比这更显赫的亲事？我谢家当然舍得。别怕，爹爹在呢。我谢风亭征战沙场几十年，替圣上尽忠，守我北国河山，那是臣子的本分。可我绝不能眼睁睁看着自己的亲生女儿在众目睽睽之下任人欺凌。这太子的位置，我谢家不稀罕。太子在大婚之日与乳娘之女暗中苟起，甚至珠胎暗啄，如今更是纵容外史，当众羞辱我谢家嫡女。这个太子妃，谁爱当谁当。我谢家满门忠烈，高攀不上这等荒唐的太子殿下。谢风亭，你们谢家是要造反吗？这可是父皇亲赐的婚事，你们敢抗旨不遵？若父皇降罪，你们全家担待得起吗？哼，抗旨？明日老夫自会亲自去御书房向圣上请罪。老夫会一五一十告诉陛下，太子殿下金枝玉叶，是我谢家的女儿受不得委屈，更当不得这贤惠二字，成全不了殿下的一心一意。都愣着干什么？还不快接大小姐回府！传令下去，把所有嫁妆原样抬回去。咱们谢家的东西，一片纸也不留在这安杂地方。
爹爹，乐瑶知错了，女儿不嫁了，我们要回家。乐瑶想娘亲了。好，瑶儿不哭，咱们回家。哼，去他狗屁的太子妃！妹妹，只要谢家在一天，就没人能比你受这窝囊气。走，咱们回家。站住！谢乐瑶，你可想好了，今日你若踏出东宫半步，以后想再回来求姑，可就难如登天了。殿下大可把心放进肚子里，此生此世，我谢乐瑶绝不会再踏入这东宫一步。我的瑶儿受苦了，他们东宫怎么敢如此作践我的宝贝女儿？瑶儿莫哭，不嫁那劳什子太子正好。凭咱们谢家的地位，什么样的好男孩挑不着？就是，那萧慈还没成亲就跟乳母的女儿搅和出个种来，简直是皇家之耻。这种货色绝非良人，不嫁也罢。不嫁了。爹爹、娘亲、兄长，还有族里的兄弟姐妹都还好好的活着。这一世，我拼了命也要护住你们。娘，您和爹爹可一定要给乐英做主。那太子在大婚之日，当着满朝文武的面抬举一个婢女，这哪是在欺辱女儿，分明是没将爹爹和谢家的功勋放在眼里。瑶儿放心，咱们谢家不是好欺负的。放心吧，那萧慈如此倒行逆施，荒唐无礼，明日去弹劾他的人绝不止我们谢家一家。我要让全天下都知道，东宫内卫当不得这储君之位。萧慈、沈阿如，你们的噩梦才刚刚开始。小姐醒了，快起来洗漱。奴婢今日听到了个大快人心的好消息，您听了一定高兴。是东宫那边闹翻天了吧？何止是闹翻天，昨晚咱们谢家浩浩荡荡撤回，内侍们吓得魂飞魄散，当场就把消息传回宫里去了。皇上和皇后娘娘大半夜被惊醒，听说这大婚喜事变成了这等荒唐丑闻，那火气直接顶到了大殿顶上。不错，萧慈这个逆子真是被猪油蒙了心。为了区区一个小小的沈玉茹，他居然敢当众开罪忠永公府。沈玉茹个贱婢，原想着不过是个玩物，本宫从前不曾将她放在眼里，没曾想竟是个会反噬的毒蛇，居然连孽种都偷偷揣上了。他沈玉妻当真是异想天开，以为在大婚之日闹一出寻死灭活，谢乐西那丫头就会为了名声捏着皮子认了。他也不打听谢乐西是什么性子，那是谢风婷捧在手心里教养大的独苗，他能受这等窝囊气？本宫辛苦筹谋，才求得圣上赐婚，为此而定下这门如虎添翼的亲事，如今全被这两个蠢货毁得干干净净。来人，把那个沈玉茹给本宫拖出来，丢在宫门前跪着。放肆！你们这群下贱东西，岂敢动我！我肚子里揣着的可是会未来的皇嗣，等太子殿下回来，知道你们如此欺凌，定会治你们的死罪。这是皇后娘娘的亲笔懿旨，沈姑娘，皇后命你即刻前往凤仪殿外跪着反省，什么时候知错了，什么时候再起来。不可能！本宫肚子里怀的是皇长孙，皇后娘娘是我的婆母，她绝对不可能这么对我。我是未来的太子侧妃，你们这群阉狗，等殿下回宫，我要你们的命！阿如姑娘，娘娘说了，你坏了太子的终身大事，罪该万死。
你若不想在这儿跪着反省，那便让禁卫军送你去天牢大狱里慢慢反省吧。哟，这就是昨日在东宫大婚闹得鸡飞狗跳的那个婢女？什么婢女呀？人家可是太子的心尖子，乳母的女儿，和殿下青梅竹马，两小无猜呢。呸！这种狐妹子，正事干不成，爬床上位倒是一把好手。在大婚这天逼死正室，当真恶心透顶。各位主子，听说忠永公爷和谢小将军此刻已进了御书房，正跪在皇上面前，请旨取消与东宫的婚事呢。取消婚事？那这婚事若是真黄了，谢家的兵权可就彻底和太子没关系了。若真是如此，皇后娘娘辛苦筹磨一场空，怕是要生生扒了这沈氏的一层皮呀。这才哪儿到哪儿？沈玉茹最擅长用柔弱拿捏萧慈，萧慈最擅长用深情蒙蔽世人。朱香，咱们也收拾收拾。既然父兄已经去请旨了，咱们也该进宫去，亲手送他们这份大礼。陛下，臣今日进宫是来向陛下请罪的。是臣教女无方，将乐瑶宠得太过，竟让她不堪处妃之责。乐瑶那孩子被我们夫妻惯坏了。昨日大婚，她亲耳听到太子殿下已有了生死相依的心上人，甚至那姑娘已有了2个月的身孕。乐瑶说，她说什么也不愿横在太子与心上人之间，做那棒打鸳鸯的恶人。她只求陛下成全，取消婚事，从此男婚女嫁，各不相干。乐瑶是臣的掌上明珠，她福薄，做不了陛下的儿媳，请陛下看在臣为国征战立下尺寸之功的份上，准了臣的哀求，取消太子与乐瑶的婚事吧。太子，忠永公所言你都听见了，这件事你说呢？忠永公，孤倒是想问问，谢家女难道都不曾修习过女责女训吗？自古以来，男人3妻4妾实乃寻常，况且孤是东宫太子，未来的国之储君，孤不过是要纳个侧妃，他谢乐养老就要闹退婚，如此跋扈成性、不知大体之女，简直是不堪大任，如何配得上孤的太子妃之位？殿下，若因一个出身卑微的女子，便乱了嫡庶尊卑，这可是动摇国本的祸事。您坐居东宫，理应为天下男儿之表率，岂能如此因色所迷，做出宠妾灭妻，让功臣寒心的荒唐事？够了！你以为这天下只有谢乐如一个女人吗？孤的太子妃之位，只要孤招招手，满京城的贵女多的是人抢着做。既然他们谢家女儿没有这个泼天的福分，那便如了他们的愿，取消婚约吧，孤绝不强求。萧慈，这可是你亲口求的，从今往后，谢家兵权与你再无瓜葛。陛下，既然太子殿下已经亲口同意，还请陛下圣裁，即刻下旨取消婚约，还我谢家女儿清白自由。萧慈，你身为大齐储君，却为了个卑微女子，置国家重臣于不顾，如此倒行逆施，实在让朕失望透顶。既然你执迷不悟，非要退婚，朕便成全你。你旨谢氏与东宫婚约即刻解除。爹，圣旨到手，瑶儿终于脱离苦海了。哈哈哈哈哈！快走，回府给瑶儿报信，咱们谢家今晚大摆筵席。殿下，不好了，沈姑娘被皇后娘娘叫去凤仪殿罚跪了，已经2个时辰了。殿下，救救我们的孩子！逆子，你为了这个贱婢，违抗你父皇的旨意，甚至敢违抗本宫的命，你是要翻天不成？母后，阿如肚子里怀的是儿臣的长子，也是您的亲孙子呀，难道皇室血脉还抵不过一张婚约吗？放肆！区区一个不知来路的皇孙，
如何能与手握重兵的中用功夫相比？你丢的是谢家的助力。谢风恒是朝廷重臣，无论谁做太子妃，他都要为父皇效忠。儿臣乃是正统储君，又有何惧？本宫这些年的悉心教导，算是全喂了狗。既然你觉得你父皇和本宫都在害你，那便随你的便吧。退下，滚出凤仪殿！阿如姑娘如今可是殿下的新心子，为了您，殿下连皇后娘娘都顶撞了。这份恩宠，这京城里谁能比得上？可不是嘛？那谢家女虽然退了婚，可到底没了名声。等您生下小皇孙，这东宫主母的位置还说不准是谁的呢。谢乐瑶算什么？不过是个仗着父兄势力的娇蛮大小姐，殿下早就厌烦了她那副高高在上的样子。公主远道而来，真叫本宫一见如故。今日设宴，特地请了京中才貌双全的贵女相陪。公主觉得我北国的这些女子比起南楚如何？这御花园的景致正美，公主请随贵女们一同出游赏玩，本宫便不打扰你们年轻人了。哟，谢小姐，好久不见，真可惜啊，今日殿下不在，不然还能与你叙叙旧情呢。听说谢小姐至今还未寻到合适的人家定亲，莫不是还眼巴巴等着殿下回心转意吧？哎呀，皇后娘娘正紧锣密鼓的给殿下相看新正妃呢，你若是想回头认错，怕是连东宫的门槛都摸不着了。原来阿如姑娘也知道今日是太子选妃啊。哦，不能叫阿如了，你如今贵体有孕，我该如何称呼你呢？封侧妃的圣旨好像还没下来吧？这侧妃娘娘，我若是叫早了，怕是乱了大齐的规矩。我看皇后娘娘和南楚公主谈得正欢，想必这太子妃的人选已经定下了。殿下又如何？殿下亲口许过，他心里只喜欢我一个，旁人进东宫也不过是个摆设，我何惧？不管什么人进了东宫，都要以我为尊。太子妃，不过是个挂名的笑话罢了。听你们聊得有趣，本宫也来凑个热闹。这位席间未曾见过的女子是谁？回公主，这位啊是太子乳母的女儿，前几日大婚闹得沸沸扬扬的，就是她。我是殿下的心头宝。乳母之女，那不就是个奴婢下人吗？既没封号，又没名分。你坐在这儿干什么？在场众人身份都比你尊贵，你见主不贵，这就是你们北国的规矩。你敢羞辱我！来人，把这个不知死活的贱婢拖起来，给本宫好好教导一番。你们敢！我腹中怀着的可是太子的骨首，若是有个万一，你们这群南蛮子全都是死罪！死罪？沈玉楠，你且看清楚了，你不过是个连名分都没有的小小婢女。本宫身为南楚嫡公主，带你们皇后教导你规矩，那是抬举你。拿个没成型的肉胎来威胁本宫，真以为这本国是你的天下不成？我和太子两情相悦，青梅竹马，他是未来的大齐皇帝，他只爱我一个。你敢动我一根汗毛，殿下绝不会放过你。就算你是公主又如何？还不动手？你们是死的吗？放手！你们这群贱人，放开我！等太子殿下赶过来，我要你们统统偿命！真是……看来你这嘴里吐不出什么好听的话，给本宫掌他的嘴！你这贱人敢伤我，我跟你拼了！小心！公主，
沈玉茹，你疯了！要死一起死！快来人啊！有人落水了！救命啊！皇兄，快谢小姐披上！方才若不是她挺身相救，我这张脸就毁了！皇兄，你快救救她！殿下，你要为我做主啊！都是谢乐瑶，是他怂恿那个南蛮公主打我的。他还推我入水，他是想害死我们的孩子，想害死皇家的嫡长子啊！皇后娘娘驾到！皇后娘娘，谢乐瑶蛇蝎心肠，光天化日之下谋害皇嗣，行刺南楚公主。请娘娘明断，将此恶妇就地斩杀！玉茹姑娘好大的威风，张口闭口就要就地斩杀朝臣之女，莫非这大齐的律法竟是你沈家开的不成？方才在湖心亭，你如何抓着我的手不放？如何生生将我拽入湖中？在场的诸位夫人小姐都看得一清二楚。众目睽睽之下，你竟敢反咬一口说是我推的你！沈玉茹，你当真以为这天下人的眼睛都瞎了吗？皇后娘娘，本宫不知你们北国是何规矩，但在我们南楚，卑贱婢女行刺当朝公主，按律当满门抽斩。刚才她发疯要刺杀本宫，所有人都有目共睹。若非谢公聂拼死相救，本宫此刻早已没命站在这里。娘娘若不给个交代，我南楚铁骑定不罢休。母后，这些话不过是他们的一面之词。阿如向来胆小怕事，连只蚂蚁都舍不得踩死，绝不可能做出刺杀公主这种灭门的大罪。乐瑶，姑知道你后悔了，你愿赌阿如抢了你的位置，可就算你再不甘心，你也不能动手推她入水啊！她怀着姑的骨肉，谋害皇嗣可是死罪，你怎能如此恶毒？太子殿下，你是想说本王的皇妹在当众撒谎吗？太子殿下恐怕要让你失望了。真是不巧，刚才湖心亭里的一切，本王在对岸看得一清二楚。三皇子远道而来，心疼自家皇妹护本，也是情理之中。可凡事都要讲证据，总不能信口胡来吧？你是说我南楚的嫡公主放着大好容颜不要，亲自给自己来这么一刀，只为了诬陷你身边的一个贱婢？方才看到事情经过的可不止本王一人，那边站着的可是你们北国的尚书大人和大理寺丞。怎么，太子殿下是觉得他们也会跟着本王一起说谎吗？陛下在上，老臣确实亲眼目睹沈氏行凶。萧慈，你的女人行刺我南楚皇族，本王倒是想替我父皇问一句，你是想要向我南楚宣战吗？贱人！你居然敢说谎，污蔑公主和谢小姐！还不赶紧给公主道歉？难道你想等父皇亲自过问，下旨赐死你吗？你打我，殿下，你为了一个外人打我。沈玉茹，你看清楚了吗？南楚皇族此次北上，是为了结两国之好。你不会真的蠢到以为太子会为了你一个玩物，去得罪一国储君吧？你算个什么东西？不过是奴婢生的贱种。
我想碾死你，如同碾死一只蝼蚁。谢乐瑶，你去死！谢小姐，小心！太子殿下，这就是你调教出来的宠妾，行刺本王皇妹，又当众谋害朝臣嫡女。如果你今日不能给本王一个满意的交代，那本王不介意亲自动手。南楚三皇子，你以为谢乐之是什么好货色？你帮他出头，简直是全天下最大的笑话！他不过是个水性杨花的贱人，他嫉恨我抢了太子的心，几次三番设局害我。你以为他真的喜欢你吗？别做梦了，他不过是想利用你来报复殿下。沈玉茹，不是所有人都跟你一样鼠目寸关。我谢乐瑶今日当着满朝文武的面起誓，这辈子我都绝不会再踏进东宫一步，更不会嫁给萧慈。你大可收起你那卑贱的防备心，守着你的太子妃大梦过一辈子吧。你们这些出身高贵的嫡女最是假惺惺。谢乐瑶，你少在这儿装清高，我不信你能舍得下太子妃之位。你现在的所作所为，不过是在拿捏殿下，想等他低头去求你罢了。你太吵了。太子既然舍不得这娇柔的宠妾，不愿为本宫做主，那本宫就只好亲自讨这个公道了。本宫的脸被这贱婢划伤了，我要他百倍奉还，将这贱人抓起来，就地行刑100鞭，少一鞭，本宫便找你们大齐皇帝要个说法。住手！莫要伤了皇嗣！逆子，你现在冲过去，是想惹怒整个南楚，亲手挑起两国战火吗？你若敢动，今日这东宫之位，你也别想做了。够了！给虎住手！萧慈，你竟敢公开包庇刺客，你真当我南楚好欺负不成？妍儿，不必再次与他做口舌之争。奴婢行刺，主子自然难辞其咎。要讨说法，当然要找这北国最大的主子，你们的皇帝陛下。本王已经着人快马加信回南楚，将公主遇刺一事如实禀告父皇。萧慈，你且等着接我南楚的国书吧。沈玉茹，你给本宫记好了，我这个南蛮可不像你们北国的这些贵女那般讲道理守规矩。从今往后，你若再敢出现在本宫面前，我直接要了你的贱命！这就是你要护着的真爱，这就是你为了他不惜得罪谢家和南楚的代价。萧慈，你好自为之吧。母后，儿臣。如果你还想保住你的储君之位，如果还想做这个大齐的太子，我劝你从现在起好好听本宫的话。我的孩子没了！殿下，小郎，你在哪儿啊？救救我！叫了一整夜了，也不嫌累，闯出这么大的祸，还指望殿下来看他？殿下此刻正跪在皇上寝宫门口请罪呢，哪还顾得上这块掉下来的烂肉？沈姑娘，
殿下仁慈，赶在天亮前送您出宫，已在城南寻了一处僻静院子安顿。宫里会抱一个假死上去，姑娘若是懂事就老实待着，若是不愿，咱家也只能动手，让这假死变成真事了。我不走，殿下说过要封我为侧妃的。您放心，殿下说了，等您在那儿养好了身子，避过这阵风头，定会接您回来做侧妃的。今天殿下该来了吧？他最疼我了，一定不会丢下我的。阿如，咱别等了，东宫那边已经断了接济了。殿下，救了！我是阿如啊，我是你最贤的阿如啊！你说过要娶我的，你忘记了吗？你忘了吗？你救了！你回头看看我，我是阿如。大胆疯妇！今日太子大婚，谁人胆敢擅闯东宫？你们看呀看看，我是沈侧妃啊！殿下亲口许我的侧妃之位，你们不认识我了吗？太子殿下只有正妃赵氏，何来侧妃？滚开！再敢胡言乱语，搅乱大典，定斩不饶！沈姑娘，这是殿下给你的银钱，拿上这些，今日便带着你娘离开京城，永远别再回来。不可能，殿下绝不会这么对我。殿下还有话，从前的荒唐往事，姑娘往后便不必再提了。这万贯家财和这瓶鹤顶红，你只能选一样。怎会如此？他爱的人明明是我啊！他为了我顶撞皇后，为了我受罚，他怎么会？姑娘真是天真。殿下乃是国之储君，从前不过是被你这狐妹子迷了眼。自前阵子皇上封了诸位王爷，殿下这才清醒过来。什么情啊爱的，能冲过他的东宫之位吗？姑问你，殿下娶的正妃是谁？是不是谢乐瑶？她终究还是向谢家低头了，对不对？谢小姐，沈姑娘真是久不闻窗外事了。我们家太子妃可是尚书赵家的嫡女，至于谢小姐，她早被圣上赐婚，嫁往南楚做和亲王妃去了。谢乐瑶走了，她甚至根本没把萧慈放在眼里，而我斗了半生，最后却败给了另一个我见都没见过的女人。我真傻啊！谢乐瑶不要的垃圾，我当成宝抢了一辈子，筹谋算尽，连孩子都没了，最后落得这般下场。我这一世活得像个笑话。走吧，回去复命。殿下，城南那院子昨儿个清干净了，沈氏饮了药，已经断了气，和他那乳母娘一起葬在郊外乱岗了。知道了，退下吧。是。阿如，别怪姑，要怪就怪你命不好，挡了姑的通天路。谢小姐，今日舍妹行事鲁莽，在湖心亭连累你受惊落水，沈某心感不安，特备保礼登门致歉。三皇子言重了，今日之事本非谁之过。沈玉书心术不正，那是他自己作茧自缚，怪不得旁人。寻常贵女落水受辱，早已哭闹不止，谢小姐却能临危不乱，甚至反将一军。沈某平生所见女子，唯谢小姐气度不凡，真乃巾帼不让须眉。活过一遭的人，总归是比旁人看得开些。
南楚不似北国这般规矩森严，我们那里有千里长江，波涛滚滚，那里的江风吹过时，能让人忘却一切烦忧。听起来倒像是个自由自在的好地方。乐瑶，若有机会，我真想带你去南楚看看，那里的长江比我们今日见的湖要壮阔100倍。好啊，若有机会，我一定去看看。李将军，孤方才在殿上提的增兵边境一事，你为何代手反对？殿下，末将等只听陛下的圣裁。如今边境安稳，谢老将军都不曾提议增兵，末将等自然不敢妄动。以前有谢家撑腰，这些老顽固哪个不卖孤几分薄面？如今谢风亭不再说话，他们竟敢公然给顾难看。殿下，户部那边说，东宫今年的开支缩减了30%，说是谢家撤走了名下的商号武技。钟永公本是朝中重臣，他的女儿是不是太子妃，他都要为父皇效忠。原来姑错了，他效忠的是父皇，不是姑这个太子。没有谢家兵权，姑这储君之位竟如此摇摇欲坠。乐瑶，你是故意的，是不是？你在等姑去接你回家，对不对？大小姐，太子殿下在府门口守着，说是想求见您一面。告诉他，我不见。谢家的门不欢迎那等安杂之人。殿下，大小姐说了，她不想见您，请回吧。你告诉乐瑶，姑知道她还在生阿如的气，姑错了，姑真的知道错了。乐瑶，让她给姑一个机会，只要她肯回来，姑一定会补偿她的。补偿？他拿什么补偿？拿他那个死掉的白月光吗？不必了，我谢乐瑶不需要任何人的补偿，尤其是他的。他还来烦你，若你不愿，本王这就带兵守在门口，让他这辈子都靠近不得谢家半步。没事，不过是个跳梁小丑罢了，咱们下咱们的棋，不必理他。诸位听真，那南楚三皇子沈恒今日竟在御前正式向陛下求娶忠永公府大小姐谢乐瑶。求娶谢大小姐，她可是刚被太子悔婚，名声在京里多少有点不好听。这三皇子是图什么呀？名声在权势面前，名声算什么？谢家手握重兵，要是跟南楚联手，咱们那位皇帝陛下怕是连觉都要睡不着了。我看未必。若只是为了兵权，南楚公主在那湖心亭受了那么大罪，沈恒怎么不趁机发难？我看啊，这位三皇子是动了真情，非他不娶喽。沈恒那小子今日在大殿上当着百官的面跪下求旨，诚意确实足。可是南楚离京城千里之遥，瑶儿，若你受了委屈，爹爹的刀马怕是赶不及去为你撑腰啊！就生性剽悍，谁知道那沈恒是不是做戏给天下人看？妹妹，咱们谢家养得起你一辈子，何必远嫁，受那颠沛流离之苦？瑶儿，娘一想到你要走那么远，心就像被刀割一样。那南楚气候潮湿，你若是想家了，连口地道的京点都吃不上。娘，您别哭了，女儿心里有数。爹爹、哥哥，还有娘亲，我知道你们的担心。可经历过前世的惨烈，我比谁都清楚，萧慈所谓的深情是索取与践踏，而沈恒的好是尊重与守护。他是真的对我好，和萧慈那个虚伪的小人完全不同。殿下，陛下正在拟旨，你不能进去啊！沈恒凭什么？他凭什么抢姑的女人？谢乐瑶是姑的，她只能是姑的太子妃。三皇子，
你今日要在御前求娶，老夫便把话挑明了。瑶儿是老夫的心头肉，若跟你去了南楚，那是远嫁他乡，千里之遥，我们父子皆不在侧。你拿什么保证能一辈子对她好？钟永公放心，我沈恒今日对天发誓，这辈子我定会视乐瑶如命，绝不让她受半分委屈。若有违此事，叫我沈恒天诛地灭，万劫不复。说得好听，南楚深宫复杂，你的那些皇兄皇帝后妃家眷，可能容得下一个北国将门出身的女子。若他们因成见欺辱她，你待如何？我母妃性情最是和善，定会联系乐瑶。至于扒人，只要有我沈恒在一天，谁敢动他一根发丝，本王第一个不饶他。三皇子，你我都清楚，你此时要求娶，京中流言纷纷，说你要与谢家结盟，你未来的储君之位，难道不会因为娶了一个敌国将领之女而受到排挤影响吗？钟永公，明人不说暗话，我沈恒要的正是与谢家结盟。有了乐之，有了谢家这个坚实的后盾，我沈恒在南楚的储君之位只会更稳，绝不会有任何变故。与其说我在求娶，不如说我在为我南楚的未来寻一位最尊贵的中宫之主。瑶儿，那沈恒虽是南楚人，但胸襟坦荡，目光长远，是个顶天立地、值得托付的靠谱世子。这婚事，你要是当真愿意，爹明日就入宫面圣，准了这门亲。爹，女儿愿意。奉天承运，皇帝诏曰：自有钟永公嫡女谢氏乐瑶，淑慎性成，勤敏柔顺。南楚三皇子沈恒品行端方，求娶至诚。朕为结两国之好，特赐婚谢乐瑶与沈恒，择日完婚，随三皇子归南楚。钦此。谢风亭叩谢圣恩，万岁万岁万万岁！萧慈，这道旨意便是我送你最后的葬歌。殿下，出大事了！陛下的赐婚圣旨刚进了钟永公府。你说什么？赐婚？赐给谁？赐给南楚三皇子沈恒，择日随行南归。不可能，绝不可能！父皇怎么会同意？谢乐云怎么敢嫁到南楚去？他是在赌气，对不对？他以为这样就能引起姑的注意。他一辈子都在等姑娶他，他怎么可能离得开姑？不，他真的要走了。没有了谢家，姑拿什么对抗那几个虎视眈眈的兄弟？没有了他，姑到底算什么？谢乐瑶，你给姑出来！你不能嫁，姑不准你嫁！太子殿下，请自重。老公爷有令，谢家与殿下已无半点瓜葛，此生不许殿下再踏入谢家一步。滚开！姑是太子，姑是未来的皇帝，你们敢拦姑？乐瑶，乐瑶，你出来见姑一面，姑知道你还没走。你是在怪姑对不对？姑错了，乐瑶，你回来吧。姑求求你，别嫁去南楚。萧慈，当初你为了沈玉茹当众退婚，羞辱谢家时，可曾想过有今日？当初你看着谢家满门抄斩，看着我吐血而亡时，你的深情又在哪儿？此人聒噪，扰了你的清静，要不要本王带人去把他赶走？不必，让他喊吧，喊累了，梦自然就碎了。完了，
殿下，回吧，更深路重。是不是真的晚了？不，乐瑶心里一定还有姑，她只是在赌气，在等姑求她。谢小姐，这是殿下吐血写就的悔过书，请您务必看上一眼。乐瑶，姑真的错了。姑当初是被沈玉茹那个贱人蒙蔽了双眼，姑现在才发现，姑心里自始至终只有你一人。求你，不要嫁去南楚。姑明日就去跪求父皇取消赐婚。姑一定会三书六礼，八抬大轿，倾尽所有来好好补偿你。回去告诉你家殿下，过去的事早已死在那个大婚之夜了。我谢乐瑶这辈子下辈子生生世世都不会再和他有任何关系了。朱香，送客。请吧。反了，都反了！本宫让你们准备的西湖醋鱼，竟然是凉的！你们这群贱奴，是不是觉得本宫好欺负？哎呦，侧妃娘娘，如今这东宫账面上可没几个子儿，内务府送来的炭火都是潮的，这鱼能熟就不错了。你敢这么跟我说话？小紫，你看看你的好奴才！站住！怀里是什么？殿下饶命！侧妃娘娘管不住账目，已经3个月没发月钱了，奴婢家里等钱救命啊！滚！都给姑滚出去！乐瑶，茶凉了。乐瑶已经走了。小紫，这日子没法过了。那些下人阳奉阴违，根本不把我这个正妃放在眼里。你到底管不管？你是不是还想着那个谢乐瑶？你若是能有乐瑶半分的稳重持家，这东宫何至于乱成一锅粥？你竟然拿我和那个弃妇比！小紫，你没良心！乐瑶，姑真的后悔了。这几箱蜀锦要压在最底下，南楚潮湿，千万别生了霉。还有那几坛子老家带回来的干货，瑶儿胃口浅，离了家乡味儿，怕是吃不下饭。夫人放心，老奴都记下了。这是京里最好的厨子，这是最会做针线的周嬷嬷，还有这几个专门伺候花草的，通通带上。瑶儿，娘把能想到的都给你备下了，生怕你到了南楚受半点委屈。瑶儿，娘这心里就像被剜了一块，一想到你要嫁到那么远的地方，山高水长的，娘要是想你了，连随时去看你一眼都成了奢望。娘，没事的。现在驿站快马一日千里，女儿会经常给您写信报平安的。而且等女儿在南楚站稳了脚跟，成了那里的皇后，我就派8抬大轿接您和爹爹过去常住，在那儿给您盖一座一模一样的公爵府，好不好？好，娘等着那一天。瑶儿，到了南楚，你万事要多留个心眼，你要好好照顾自己。要是那个沈恒敢仗着山远地偏欺负你，你只管托人带个话回来。你记着，你背后还有谢家，你爹和你哥哪怕是拼了这把老骨头不要，也会立马带兵杀去南楚替你出头。娘，您就宽宽心吧，
沈恒他对我可好了，恨不得把南楚的星星都摘给女儿，他绝不会欺负我的。那谢家女真是有本事，本是被太子踢出教门的二手货色，转头竟勾搭上了南楚的三皇子。南楚蛮荒之地，估计那沈恒也没见过什么正经世家嫡女。等新鲜劲儿过了，把这破鞋带回南楚，他家里那些个贵兽能瞧得上？说得对，谢乐瑶这就是攀高枝儿攀疯了。到了南楚，保准被嫌弃的连正门都进不去。哈哈哈哈哈！谢乐瑶是我沈恒亲求的妻，是我南楚未来的国母。你们这群酒囊饭袋，若再敢私下议论她半句闲话，本王不介意当场割了你们的舌头喂狗。皇子饶命！下官该死，再也不敢了。乐瑶，外头那些肮脏话你切莫放在心上，他们那是嫉妒你，嫉妒我们真心相守。我重活一遭，早就不在乎这些了。原来真的会有人不求谢家权势，只为了护着我这个人。乐瑶，你看，这是你当初亲手给我绣的荷包，还有这只你落下的玉簪。姑错了，姑真的后悔了。你回来好不好？只要你回来，姑把那沈玉溪挫骨扬灰，姑把这天下都给你。小子，你还要发疯到什么时候？贱人！那南楚人都跑了，你还抱着这些破烂做什么？滚开！你这泼妇哪及得上乐瑶万分之一？哟，瞧见没？东宫又打起来了。太子殿下如今是真疯了。妹妹，此去南楚山高水长，你记住了。要是那沈恒敢仗着山远地偏欺负你，你只管托信回来，哥立马点齐3000旌旗杀过去，拆了他的南楚王府，接你回家。哥，我知道，有你们在，乐瑶这辈子都不会受委屈的。瑶儿到了南楚，夫妻间要相互扶持，你要好好照顾自己。若在那边待累了，就常回来看看。谢家的大门永远为你开着。爹娘哥哥，前世我连累你们满门抄斩，这一世我终能看你们平安康健，护我远嫁。拦住他！给姑拦住他！不准走！乐瑶，姑求你别走，你不能嫁去南楚。乐瑶，姑真的错了，姑当初是被沈玉茹那个贱人迷了心窍，姑不当这劳德子太子了。只要你回来，姑什么都给你。太子妃的位置是你的，姑的命也是你的。你回来好不好？太子殿下，请起吧。当初是你在喜堂之上亲口退婚，说我不配入主东宫，是你说你与沈玉茹两情相悦，此生不渝。现在你又演这出深情戏码给谁看？晚了，小此，一切都晚了。我谢乐瑶这辈子都不会回头，你好自为之。走。乐瑶，乐瑶！前世在这座城里受尽折辱，
吐血而亡。这一世，我总算走出来了。那个让我痛苦了一辈子的地方，再也不见了。乐瑶，别难过，往后余生，凡事有我在。有你在，我便不再是孤身一人了。此路是我开，识相的把金银财宝和马车里的女人留下，否则爷爷要了你们的命！哼，就凭你们这几条杂鱼，也敢来拦我沈恒的路？一个不留，给本王拿下！说，谁指使你们来的？是太子殿下。殿下说，哪怕是死，也要把谢小姐抢回东宫。他说，不管小姐愿不愿意，绝不能让她嫁去南楚。萧慈，你这种得不到就毁掉的疯病，真是无药可医。萧慈在这边境灌花行凶抢亲，他当真以为本王不敢杀回京城取他项上人头？沈恒，算了，他早已是冢中枯骨，翻不起什么浪花了，何必为了一个疯子耽误我们回南楚的行程？好，听你的，把这些人处理干净，全速启程。乐阳，尝尝，这镇上的老师傅手艺一绝，真的很甜。沈恒，快看那个灯谜！乐瑶，我真的很庆幸，庆幸那天在湖边救了你，更庆幸能在那喜堂之上把你带走。这辈子能娶到你，是我沈恒最大的幸运。我也很高兴能遇到你。如果没有你，我或许还困在那座满是血腥气的东宫里，在痛苦的轮回中沉沦。乐瑶，你只看我今日贵为南楚储君，却不知我的母妃出身微贱，不过是个浣衣局的小宫女。我从小就得学会在那些皇兄的拳头下活命，为了走到今天，我杀过人，受过暗箭，在这宫墙里没人心疼我。沈恒，我若说我曾亲眼见过谢家满门被斩，见过我父兄血眼伐堂，你信吗？我曾全心全意待萧慈，却被他送入死地，看他为了沈玉妮将谢家屠戮殆尽，那种痛不是做梦，是生生剥了皮的恨。对不起，乐瑶，对不起，让你受了这么多苦。以前我不在，让你孤身对敌，以后只要我沈恒还有一口气在，绝不会再让你受半分委屈。这世间的苦，我替你挡。谢小姐，听闻忠永宫战功赫赫，谢家兵权之重，冠绝北国。如今您远嫁南楚，公爷可曾交代过，这谢家的旧部势力，往后是不是都要成了三皇子对付咱们北国的尖刀了？您这可是要带着母家的底笔背叛北国啊！这种阴毒的揣测，除了东宫内卫，没人会这么急着给我扣上通敌的死罪。王大人，你是听不懂人话，还是活腻了？孤与乐瑶的婚事是你们北国皇帝亲下的赐婚圣旨，是两国的百年秦忌。你在这席间句句挑拨，是想毁了旨意，还是想挑起两国的兵戈？下官不敢，只是随口关心。关心？你若是再敢吐出一个字试探乐瑶，孤现在就废了你的官职，将你绑去京城，丢在你家圣上面前，
治你一个破坏邦交之罪。沈恒，你以前说长江壮阔百倍，我当时还不信，如今一见，竟觉人力在其面前如此渺小。乐瑶，你看，过了这道天险，便是南楚的地界，那里山川秀美，民风淳朴，以后那里就是你的家，是你的天下。臣等参见三皇子，参见三皇子妃，恭迎皇妃娘娘入蜀。娘娘生得真美，像咱们江南盛开的芙蓉。到了南楚，有什么不习惯的，尽管吩咐臣妾们。前世在东宫，处处是算计，这一世长江之南，竟真是我谢乐瑶的新生之地。母妃，儿臣平安归来，这就是儿臣在信中反复提及的乐瑶。你就是乐瑶吧？果然是个灵动漂亮的孩子。以后在这金陵城，这里就是你的家。恒儿若是敢欺负你，尽管来找母妃。从今往后，你就是我的亲女儿。前世在东宫，婆母皇后视我为谢家的棋子，重活一世，金陵城门外，我竟等到了真正的偏爱。哟，这就是那个北国退了婚的将门女，听说带了不少谢家的家底来。什么家底？我看是北国派来的细宗吧。他一进宫，三皇子的气焰可就更盛了。看来金陵的温柔乡下也藏着吃人的骨头。皇上，这谢家女虽是北国嫡出，但毕竟是武将之后，她前脚刚跟国太子悔婚，后脚就入了咱们南楚。若她借知道她是北国派来的奸细，坏了咱们南楚的国本，这责任谁担得起？皇上，微臣附议。谢家兵权过剩，此女不可轻进后宫。北国女子心机深沉，请皇上明鉴，莫要养虎为患。贵妃娘娘口口声声说我是细作，敢问我是带了北国的布防图，还是带了谢家的死士？我谢乐瑶带的是谢家与南楚永结同心的诚意。若有人怕我带了谢家的支持，让某些人的楚军梦碎，大可直说，不必拿细作的名头来糟质两国的情分。谢小姐，你瞧这朵花开的倒是像你们北国女子一样娇艳动人，可惜啊，根子里吸的都是脏水，心眼里怕也全都是坏水吧。贵妃娘娘，花本无罪，人亦无辜。我谢乐瑶既已入楚，便是南楚的媳妇，我从未做过对不起南楚之事。倒是听闻二皇子殿下最近与北国几位助战派官员书信往来频密，动作不小，不知他是不是想在北国做些对不起南楚根基的勾当。你少在这里血口喷人！好了，今日是赏花雅士，说这些没影的朝堂事作甚？乐瑶，来，坐到本宫身边来。谢乐瑶，咱们开门见山，你一个北国女子，何必死心塌地帮沈恒那野种？你若转而帮本王，待本王登基，便封你为大齐与南楚唯一的长公主，让你永享荣华，如何？二皇子，你怕是搞错了，我是沈恒的妻，自然助我的丈夫。况且，就凭你这种只会背地里耍阴招的本事，你也配谈皇帝之位？你别给脸不要脸！你若不从，本王现在就去父皇面前揭发你是北国死士，说你谢家要里应外合吞我大楚。你去啊，看看父皇是信你这个私通敌国官员的逆子，还是信我这个明媒正娶的儿媳。你私下勾结北国仗战派，妄图挑起战乱，以乱中夺权的证据，我手里可不止一份。你要是想找死，我不介意送你一程。你怎么会？滚！
二哥真是疯了，竟敢私下带人劫你！还有那许贵妃，在赏花宴上如此羞辱于你，当真以为我沈恒是吃素的？来人，随本王进宫，姑今日非掀了那凤仪殿不可！恒儿不必，二皇子已被我吓破了胆。许贵妃此时怕是正缩在宫里烧香拜佛，对付这种人，动刀兵是下策。既然他们想玩阴的，咱们就断了他们的根。夫妻同心，其利断金。这南楚的天下，他们翻不起浪。是啊，有夫人在侧出谋划策，我沈恒还有何惧？畜生！勾结北国官员私养死士，构陷皇亲！你竟然为了皇位，要断了我南楚100年的根基！父皇，儿臣是一时糊涂，都是沈恒逼我的。闭嘴！沈恒与乐瑶远赴千里联姻，为的是两国太平，你却步步紧逼。传旨，二皇子沈玉德行败坏，私通敌国，即日起贬为庶人，流放岭南，终生不得回京。许氏教子无方，废黜贵妃位，打入冷宫。奉天承运，皇帝诏曰：三皇子沈恒文韬武帅，克勤克俭，深得朕心。兹立为皇太子，入主东宫，布告天下，献使闻之。乐瑶，谢谢你。若没有你当初在湖心亭的一推，没有你入楚后的步步筹谋，我沈恒不可能这么快坐上这个位置。傻瓜，我们是夫妻，你的荣辱就是我的归处，说什么谢？以后你做明君，我做你的后盾，我们一起把这南楚治理的海晏河清，好不好？好，江山为聘，余生都听夫人的。